像跟那两个新生有关。你看，哇！你看，那这里也有战斗陀螺。哪一个？就是战斗陀螺嘞。你不会做的那个战斗陀螺。你要收起来，等爸爸回来呀、啊。在哪？我没有拿。不然在哪里？我没有拿。不然在哪里？我没有拿，你看桌上有没有？没有。那你拿去哪里？这个鸭子没有啊，没有，你拿去哪里了？我看不到。嗯，我又看不到。他们对我弟弟没礼貌，不见了，都还没装好就不见了。先搞定他们了。阿比，你说的是什么意思？是啊，我好奇啊。哇，这个刮倒了。嗯。又碰到了，所有他们打开学校的禁止规条，然后他们就被退学。不会碰到，我可没有碰到他们哦。是那两个笨蛋自己说，好快！你们不知道地下水是学校建筑，是个危险地方。很快、欸，是啊。回家。这样子，但是他们接近你，转，这个脚就打到他们的身上。你说我有什么方法？看很快呀。不需要，不需要那个。还要转吗？你还要转吗？还要。他下去了。